我们总算是快到京城了。是啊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京城的郊外，明天就可以进城了。哎，木狼兄啊，你说那个秘密汇合点到底是什么样的？哎，不是跟你说了很多遍了吗？是一家米店。要不是跟着你，我可没机会经历这些。跟着你行走江湖，真是学到不少东西啊。算了吧，我看除了喝酒之外，我可没教你什么好的。谦虚啊，来喝酒。来，你坐一下，没有酒了，我去拿酒。好。哎，小二，哎，客官，帮我拿壶酒。我就是来送酒的。好，谢谢。啊，你下去吧。好。宝玉，这么快？是啊，伙计就在门口。啊，挺巧的。来，我们今天两兄弟一定多喝点。好，一醉方休啊！一醉方休。来。宝玉啊，我们到了京城，一定要好好的出去走一走。你不是说没有见过京城的气派吗？那是，到时候你一定带我好好转转。那当然，来。宝玉，宝玉，伙计，哎，来了。哎，客官有什么吩咐？我这位朋友喝多了，麻烦你扶他回去休息。拿着。好好好。哎呦，您这朋友喝的够多的。哎呀。属下参见大人。起来吧。谢大人。这些日子辛苦你了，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托皇上和大人的福，事情都办妥当了。我已经派人去搜寻罗亚古城了，只是什么？属下发现神秘人身份的时候很意外。我理解你的心情。其实，如果不是这件事情关系过于重大，我不会让你亲自去接近他，当面交代的。大人，这罗亚古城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们出去。是，大人。本来这件事情我是不应该说的，不过我没把你当外人。你知道，在我们大明之前，胡人建立了元朝，统治中原很长一段时间。他们虽然征服了中原，但是依旧把北方的大漠看成是他们真正的家。他们在几百年的时间里，不断地搜刮中原财宝，打算中原一旦变故，将所有的财宝全部运往大漠。可是他们都是游牧民族，带着这么多财宝到处跑，恐怕不方便吧？问得好，就是因为行动不便，所以他们将所有的财宝都囤积在罗亚古城。这么多年的积蓄，罗亚古城的财宝恐怕非同小可吧？当时看守罗亚古城的人，都是从具有胡人王室血统的家族中严格挑选出来的。他们的家人必须生活在指定的范畴内。蒙古王室将罗亚古城视为他们的生命线，几代人都保守着这个秘密，完全没有人知道。所谓没有不透风的墙，像白三空这种江湖人士，还是曾经听说过这个地方。那是在元朝快灭亡的时候走漏了消息，不过一些江湖人士所听到的只是只言片语，他们只知道罗亚古城代表着一笔财宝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，这笔财宝到底有多大，根本没人知道。那罗亚古城真的消失了吗？据说元朝快要灭亡的时候，曾经派人前往罗亚古城送信，
让他们送财宝出大漠。可是直到元朝结束，也没有人看见从罗亚古城送出的财宝。这么说，罗亚古城真的消失了？是真的消失了。我当你是自己人，才毫无保留地把这一切全都告诉了你。多谢大人对属下的信任。你赶紧去白水宫盯住那些武林人士，记住，那些人可不都是莽夫，剿灭他们没那么容易。属下明白。不过还有一件事情。说吧。一直以来，有一个叫方宝玉的人纠缠我。这个人有几分鬼聪明，一直都甩不掉。我不想暴露我的身份，所以请大人派一个人把他解决掉。这个容易。此人虽然年轻，但是武功极高。此事我知道该怎么处理，你自己也要多加小心。多谢大人关心，那属下告退了。去吧。对不起。木狼兄，你怎么说话不算数啊？把我灌醉了，就一走了之啊？我以为谁在身后跟着呢，幸好我没有动手，不然的话就伤到你了。怎么能说是我灌你呢？是你自己的酒量不盛。好，就算是我自己喝醉了，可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要去京城打探消息，然后再回来接你。那为什么上了出城的路啊？我发现被人跟踪。想引他到没有人的地方再动手，但我没有想到是你。你还真会说谎，我全都知道了。你是朝廷鹰犬。你在说什么？你太大意了。其实上次在清平山庄，你已经骗过了我。可是后来，你说错了话。我不明白。还记得上次从清明山庄出来的时候，在那个小酒馆吗？你说错了话，露出了破绽。你说曾经随你父亲去过清平山庄，而且你爹整天和我外公切磋武功。这能算什么呢？我外公除了教徒弟，从来就不和别人切磋武功，哪怕是最亲密的人。呼延大藏是第一个，也是最后一个。我确实露出了破绽，没想到瞒过了所有人，却没能瞒过你。今天在屋顶上，我听到你所有的秘密。是吗？那我要恭喜你了，你确实比以前聪明多了。方宝玉，我觉得你已经可以在江湖上生存了。你现在什么打算？打？你打不过我。跑？你觉得你能跑掉吗？你怎么知道你一定能赢呢？
那儿站住！下官参见督讨大人。起来说话。交代你的事情怎么样了？回大人的话，按您的吩咐全办妥了。前几天已经派人好不容易从药农那里打听到了进入沉香谷的方法，并且还暗暗地透露给了武当道士。没有让他们起疑心吧？大人放心，在下故意让几个士兵装成药农的样子，再假装不经意透露给道士的。他们都是当地人，没人看得出来。那现在沉香谷怎么样了？回大人的话，在下每日都派人去监视那些武林人士，他们已经攻破沉香谷了，双方打得很惨烈，死了不少人呐。哦，抓到什么人了吗？嗨，要说那些武林人士可真够笨的，一群人马出出进进，几乎将沉香谷翻了个底儿朝天。嘿，可是啊，没抓到一个人。唉，白水宫是彻底被灭了。您说，我们下一步该怎么办？是不是要我们一鼓作气，把那些个武林人士全都灭了？以你的实力，现在还做不到。不过你放心，过不了多久，他们就会起内乱的。哦，要不是被人追杀的紧，我是不会到你这里来的。下官明白。嘿，现在已经有一个人知道了我的身份，而且从京城一直追到了这里。要不我带人去杀了他？不用，这个人的武功十分了得，你们去了也是送命。督讨的意思是，素闻平凉千户军中的铁甲强弩营威力非同小可，就连胡人的1000人马队也不是敌手，是这样吗？承蒙大人抬爱，这强弩营配备的强弩可挡千军万马，唯一的缺点就是行动不便，使用起来有不少顾忌啊。那我就做个口袋，让这个小子来钻吧。我问一句，你说一句，不许耍花样。白天来的那个人在什么地方？在中军陈大人的寝帐，怎么走？上面插红旗，门口挂长灯。方宝玉，要怪就怪你自己沉不住气。今天我就让你见识见识我大明铁军的厉害。你这个卑鄙小人，混入武林兴风作浪，就算我不杀你，也会有别人来杀你。要怪就怪你自己太年轻了。你为什么要跟着我呢？你知道了我的身份，完全可以在江湖上大肆宣扬，让我再也没有立足之地。哼！可是你选择了一种最笨的方法，你太急于杀死我，所以今天你就会死在我的手里。
那你就永远得不到它。神木令牌怎么会在你手里？我早就说过，我的一位师傅是你的爷爷，他觉得你们青木堡的人太不成器，就把它给了我。好，神木令牌给我，我可以放你一条生路。你的话，我还会信吗？你知道吗？只要我号令一下，我可以让你万箭穿心，死无葬身之地。那就看看是你的剑快，还是我的手快。放箭！大人，他逃进了大漠。给我追！大人，这季节贸然闯入大漠，只有死路一条。不备清水和粮草，没人敢进大漠。你敢违抗军命吗？在下说的句句事实，大人，你要三思啊！请大人。我现在带一部分人先追下去，你备好水和粮草，立刻跟来。大人，万万不可！这个季节沙暴频繁，一旦失去踪迹，大人恐有性命之忧啊！你敢蛊惑军心，信不信我先杀了你？大人，他独自一人闯入沙漠，活不了3天。就算他死了，我也要见到尸体。大人，不如这样，我们一方面准备充足，派人进沙漠追踪；另一方面，我们在这地方严加盘查，那小子插翅难飞。大人，就算他的尸首被野狗吃光，我也要把野狗杀了，取出骨头给大人交令。你醒了，来喝点水。算你命大，要不是碰到我，你恐怕已经死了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们被王颠追杀，被逼到了这儿来。我们还有谁在这儿？还有奔月。
奔月，奔月你在哪儿？奔月到底在哪儿？你先别忙，他现在不想见你，可是他很惦记着你，催着让我来看你。他不知道怎么面对你。是我对不起他。告诉我，你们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我和木狼还有大藏，我们一起到了白水宫。后来紫衣侯带着春影、夏蝉也一起到了。他告诉我们，王颠带着武林中人要来围剿我们。原本紫衣侯要带着奔月走的，可是奔月坚持要留下来跟我们一起死战。后来发生了一场血狱，使都将军、春影、夏蝉都死了。大藏和木狼为了帮助我们躲入密室，奋力抵抗，现在生死未卜。王颠这个欺名盗实的奸雄，我一定要杀了他。后来我们一起躲进沉香谷避难，然后我们就到了这儿了。前面一片大漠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大宛国里常常都有沙漠跟戈壁，我知道怎么在沙漠里生存。我们真的要走进大漠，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？沉香谷到处都是敌人，我们能躲到哪里去？我对大漠的环境很熟悉，以前父王行军打仗就常带我深入大漠。我知道怎么在沙漠里生存的。只要一躲进大漠里，那些武当道人就拿我们一点办法都没有了。这里是我们最好的藏身之地。可是，我们会不会死在里面啊？要是有匹骆驼就好了。哪儿来的骆驼呀？跟我走。这些是干什么用的？等我们走到没有沙棘植物的地方，每隔一段时间就把这些木桩插起来，然后就可以做记号了。至于这些绣花针，在石头上磨一磨就能够指出方向。如果晚上累了的话，我们可以加一些树叶盖着，就可以当做床来休息。至于这些野果，只有在很渴的时候才能够吃。就靠这些吗？放心吧，沙漠里一定还有其他水源的，我们不会一直待在里面，一定能够活着出去。沙漠应该是我们的朋友，不是我们的敌人。嗯。多亏有你，要是换做别人的话，恐怕早就死在大漠里了。你不也还活着吗？我是运气好，只可惜我插的木桩全部被一场风暴给埋了。要不是碰到这片绿洲，恐怕我们也死了。对了，你又是怎么来到这里的？我帮珠儿找到解药后，我们就走散了。珠儿，珠儿她没事了。希望吧。后来我被官兵追杀，就逃进了大漠了。你怎么会被官兵追杀呢？这是你的信鸽，是史都将军的。有了它，我们就能得救了。要是史都将军还在，我们就能够放信鸽，让他来救我们。现在，他只能飞回大宛国，或者再飞回来了。我不太明白。信鸽是认主人的，如果主人不在，回家也就没有意义了。史都将军是我大宛国最英勇的将领，如果不是母狼失手打倒他，他也许不会死的。拓子，有些事情我知道你一时难以接受，但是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你要说什么？木狼神君是假的。
什么意思？我不懂。你认识的木狼神君，是朝廷派到江湖的锦衣卫，他的目的就是剿灭中原武林，不论是正派还是邪派，他们都要赶尽杀绝，让江湖永远消失。真正的木狼神君恐怕已经死了，或许根本就没有这个人。我以为我刚刚救了你，你会心存感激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来挑拨离间。我知道你一时难以接受，不过你想一想，以木狼神君的功力，怎么可能莫名其妙地打倒使都？如果他不是故意的，使都怎么会死？你胡说什么？战场杀敌，什么事都有可能发生。像父王那么英勇，还不是一样被人在背后放过冷箭？更何况你不在现场，没凭没据的，凭什么我要相信你？因为我见到了木狼神君，他没有死，而是鬼鬼祟祟地跑到了清平山庄。木狼没死，他没死，他受伤了吗？伤得重不重？他毫发无伤。谢天谢地！我希望你在木狼神君的事情上能够清醒一点。沉香谷大战是何等的惨烈，就连白水圣母、虎岩大藏这样的绝顶高手都不能全身而退，他怎么可能毫发无伤？你别忘了，他可是有软甲护体的。阮家只能挡得住兵器，根本挡不住功力深厚的一掌。方宝玉，我警告你，你别再说那些蛊惑人心的话，我是不会相信你的。在清平山庄，他败于我手，他还花言巧语说，他爹和我外公曾经在一起比武，我外公从来就不和别人比武。这又能证明什么？当时我也觉得奇怪，我感觉到他到山庄来十分诡异，就跟着他一路到了京城。后来发现他进了朝廷重臣严嵩的家，我在屋顶上偷听了他们的一切。我受伤逃进大漠，也是因为中了他们的陷阱。他的确是锦衣卫。我告诉你，我可以救你，就可以杀你。只要我们逃出大漠，我一定证明给你看。我不知道怎么会在住我的房间。我当然爱你，天地为证，日月为鉴。托朕让我给你送这个，是蛇肉，他好不容易打到的，但是他说他不想再见到你。那你呢？你是不是也不想再见到我？你一定要逼我说出来吗？
我是舍不得你的，我在乎你，关心你。这些日子，我一直都在想着你。就算在这大漠里，我也想见到你。我天天祈祷，可以在梦里见到你。每次都不愿意醒来，因为只有那样，我们两个才能在一起。我怕天亮，因为天一亮，我们两个就不能在一起了。是我对不起你，奔月，你知道吗？这些日子，我也时时刻刻的想着你。我想好了，等我铲除了那些武林败类，我们就远走高飞。天下的坏人是杀不完的。你想做一个正义的武林大侠，而我只想做一个有人疼、有人爱的小女人。你相信我，我一定能做到。我会等到你原谅我的那一天。说什么都晚了。如果你能走出这片大漠，你还是好好照顾珠儿吧。奔月，奔月。是宝玉。一定是知道昨天得罪我们了，所以今天将功赎罪去打野兔了，就原谅他吧。你还真好说话。都给了我们，你吃什么？我还不饿。你拿着吧，我们吃饱了。我还以为你再也不理我了。这里是沙漠，需要同舟共济才能活命。何况，我们还需要人打兔子。我是运气好，
守了一夜，打到这么一只。宝玉，我知道，在白云观你是身不由己才到珠儿房间的，所以我不怪你。你都知道了，快告诉我，你怎么知道的？那你要答应我一件事。你说。你要答应我，要原谅做这件事的人。原谅？不管是谁，我都不会原谅他。他毁了我们的幸福，我凭什么要原谅他？那是一个误会。我说过，这一切都是命运的安排。在白云观，是圣母做的手脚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那时你要和大藏比武，王颠为了扰乱他的心智，故意说要把珠儿许配给你。这些我早知道了。王颠的计策被圣母看破了，于是那天夜里，在你练功的时候，圣母偷偷躲在暗处，施展武功，迷了你的心智。可她原本是想把你送到我的房间，但是阴差阳错，就送到了珠儿那里。你怎么会知道这些？在白水宫，我和圣母感情很好。她每天看着我为这些事情痛不欲生，甚至常常想到死。为了让我好好活着，她告诉了我一切。那就是南边，我就是在那个方向发现宝玉的。那又怎么样？当时他受了伤，又没有带水袋，所以我估计他走进沙漠没有太久。听宝玉说，他在昏倒前走了1天1夜，第2天上午又走了半天，才昏迷不醒的，并且途中遇到了沙暴。我把他拖到这里，走了2天1夜。如果说方向正确的话，那不出3天，我们就能走出去了。你不应该跟他说圣母的事。圣母是好意，希望我们能……可是你看他现在的样子，估计他是不会跟圣母罢休的。我不会去找圣母的。我知道这是天意，这是命。你能明白就好。那你呢？你能明白我吗？你知道我们互相都惦记着，为什么我们不能在一起？更何况现在的事情都已经清楚了。你既然能够原谅圣母，为什么不能原谅我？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我知道命运是可以选择的，只要我们愿意。你要我怎么选择？让我怎么接受你？就像当初什么都没有发生过那样吗？如果我们在一起，你又怎么面对珠儿？当初你那么有责任感，一定要带珠儿去疗伤。现在，你
的责任感跑到哪儿去了？难道现在你就不用为珠儿担心了吗？可那是个误会啊！这不是个误会，这是个错误，这是一个无法挽回的错误。没错，当初我和你确实洞房花烛，可是入洞房的不是我，而是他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两个别吵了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还在这儿女情长？我们要准备很多东西，要做很多的事情，要赶快走，向南方出发。要吵的话，你们也等走出沙漠再吵。快走吧，晚上起风就不好了。我哪都不去，不如让我在这儿死了算了。奔月，奔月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宝玉不见了。这里是沙漠，他能去哪儿啊？也许是去找吃的了吧？我是跟你说真的。无力飞天揽月，河汉深掩黄沙。宝玉绝笔，宝玉，宝玉，宝玉回来！宝玉，宝玉回来！好了，你冷静一点。你再这样，事情只会越来越糟。他为什么这么傻？他为什么这么傻？什么东西都没有带，他就这样进了大漠，一定必死无疑。你快想想办法，把他找回来！好了，你再不冷静，只怕他真的没救了。今天早上我起来的时候，地上的脚印还在，沙还没有塌，可见他不是夜里走的，是早上才离开，应该走得不远，我们还追得上他。那我们现在去追吧。只是他是向北边走的，可北边马上要起风了，那就更应该去追了。我们原本是应该向南的，宝玉却向北走了。如果跟着去追他，可能会遇上沙暴，到时候迷了方向，可就麻烦了。如果宝玉死了，我也不想活了，干脆死在沙漠里，大家都死了，一了百了。哎，你要干什么？我去找他。飞月。
如果在天黑以前找不到他的话，情况就不妙了。宝玉，宝玉，你在哪儿啊？是骆驼。太好了，一定是骆驼队走失的骆驼。只要看到他，我们就有希望了。我们是有希望了，可是宝玉怎么办？宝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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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在哪儿？宝玉。我在这儿。你们不该来找我。你怎么可以这样呢？你不是要给你外公报仇吗？你不是还要重振武林吗？你怎么可以这样走了呢？这些我都已经无所谓了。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你从来不是一个自暴自弃的人，现在也不可以。可是就这么活着，还不如死了算了。你大仇未报，没有资格死。好了好了，宝玉、奔月，你们两个不要一见面就吵架。再不走的话，要是晚上起沙暴，可就麻烦了。手上的家伙看着还挺值钱的。走走走。别碰我的刀！拿我们的刀还给我们！你拿我们的刀还给我们！还给我们的！还给我们！他拿我们东西，我们要回来有错吗？对呀，我们要回来有错吗？住手！阿狗，我经常来施舍饭菜给你们，怎么不知道你们有把刀啊？喂，事情还没有搞清楚，你跑什么？长光。是谁啊？喂，你住哪里？你叫什么？啊？喂，你别晕呀！告诉我怎么送你回家啊？珠儿，珠儿。哎呀，惨了惨了！他如果死在这里，麻烦可就大了。那怎么办呢，师太？你说该怎么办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呀？他是你救回来的。哎，对了，他为什么一直在喊你的名字呢？
哦，对呀，为什么他一直叫我的名字？我不认识他，难道我在市集里施舍过饭菜给他？哎呦，你又问一些我回答不出来的问题了。这个他啊，对了，世界上叫珠儿的人很多，他喊的不是你。哎，不过是你把他救回来的，我看你们俩一定是有缘分。你来照顾他吧。我？哎，上次是我把你救回来，我来照顾你。这次是你把他救回来，当然是你照顾他了。难道还要我照顾不成？要不然，让他自己照顾自己吧。哦，不成，在这里躺着好像很不方便的。我们把他抬到这个山后面的茅草屋吧。我从来没有照顾过病人，我该怎么做？哦，很简单，喂喂汤，喂喂菜，擦擦身子，洗洗澡。啊？洗澡？啊，洗澡我不行啊，这个我做不来。珠儿，珠儿，珠儿。你已经昏迷了3天了，你打算什么时候醒啊？你究竟是什么人呢？为什么一直叫着我的名字？难道你认识我？还是你认识另外一个也叫珠儿的姑娘呢？你不知道的，师太说我失忆了，什么都不记得了。我想不起父母的样子，也不记得有没有兄弟姐妹。如果你认识我，那就好了，我就不需要一直缠着师太问东问西的，弄得她烦透了。不过你想一下，其实安堂就只有这么大，我不问她还能问谁啊？不过实在闷得发慌的话，那就只好抬头问天喽。哇，这里看星星比禅房里还要清楚呢。啊，你看，那颗星是爹，那颗星是娘，旁边那颗是妹妹。珠儿，我说过多少次了，念经的时候不要打扰我。师太。是你？哦，你醒了，我还真怕你一觉不醒。你要是不醒啊，我们清风庵堂可就麻烦了。您刚才叫了一声珠儿，她在吗？你认识珠儿？哦，我说嘛，你昏迷的时候一直在叫她的名字，我就觉得你们俩有渊源，所以呢，我就吩咐她来照顾你，这个没错吧？我昏迷的时候，她照顾我。那就说她的毒已经解了。她到底在哪儿？快告诉我。哦，她在厨房做饭。谢谢。师太，我煮好这个菜就可以开饭了。待会儿呢，我要到街上施舍饭菜，你能帮我喂禅光喝粥吗？你醒啦？珠儿，
我不会再让任何人把我们分开。你刚起来，不要站在这儿，我去准备。哎，怎么？你不认得我了？我记得你啊，你是长光吗？3天前你在街上昏倒了，是我救你回来的。但是你昏迷的时候手里握着一把剑，还叫着我的名字和长光。你是不是叫长光啊？你究竟叫什么名字啊？为什么你会叫我的名字啊？我们认识吗？对。我们认识啊？那你告诉我，我们是怎么认识的？你说我们是怎么认识的？我要你告诉我，我喜欢你什么？说。我得了失忆症啊，以前的事情都不记得了。你刚好不要想那么多了，我去拿东西给你吃。快走吧，你的腿伤已经养好了，快回家去吧啊！走吧，走，快走啊！哎，我知道，我养你这么久，你是舍不得我，是吧？可是你知道吗？天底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我救你就当做是缘起，我送你回家就当做缘灭。缘起缘灭本来就是生生不息嘛，你就不要难过了，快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哎呦，走得太慢了，走这么慢，回到家里天就要黑了。送君千里，终须一别，我们后会有期。师太。哦。我们就是这样一波三折。他被亲生父亲下蛊陷害，被迫分离。想不到，你们的故事比大戏里的薛丁山和樊梨花还要精彩、曲折离奇。谁是薛丁山、樊梨花？不认识。哦，你是从蓬莱来的，当然不认识他们了。我就想知道，我先前把珠儿托给方宝玉，带他回去找他爹要解药，为什么他会在安堂？为什么他一个人？为什么他什么都不记得了？你问问题最好一个一个的问，不要把我给搞乱了。我只是知道有一天他昏倒在我的安堂前，我无计可施，把他救了回来。没想到他丧失了记忆，直到有一天他问我他叫什么名字，我愣了好一会儿，才觉得他完全失去记忆了。在失忆之前，他还提过什么？他说过他喝过一次解药，这种解药会让他忘情忘爱，甚至丧失记忆。他一定是被逼的，他不可能忘记我，不可能。小乌龟终于走了，它终于了解到缘起缘灭、万般皆空的道理。它小小的年纪，就了解这般宇宙缘起性空的不变法则，真是难得呀！
我刚才费了好多口舌让他走，他就是不肯走，我还担心他回去找我呢。现在看来，我的忧虑是多余的。他现在肯定和家人其乐融融，把我给忘了。可是只要他开心，记不得我，又有什么要紧呢？师太，你的木桶漏水了。啊，我知道啊。等你提到安堂的时候，这桶水最多只剩半桶，这样的话，岂不是白费力气？有得必有失。你回头看呢，看看，我这半桶水已经被一路的花草给完全吸收了。他们没有白白辜负我，每天风雨不改的为他们浇水。我所流失的半桶水，对他们来说就是一种恩德。不要把得失看得这么重，有得必有失，能拿得起必须放得下。一件事情往往有2个层面，千万不要自怨自艾，庸人自扰。当你走投无路的时候，有可能暗藏生机，请你好好的参详参详啊，慧觉。哎呦，我的记性什么时候好起来了？竟然还记得师傅的教训。哎呀，不说了不说了，还是赶快去干活吧。哎呀，哎呀，哎，菩提本无树，明镜亦非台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师太，长光醒了，你知道吗？醒就醒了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你见过他了？见过了。来，什么事啊？他刚才问了些很奇怪的事。他也问你一些古里古怪的问题？是啊，不过我只听懂了一点点。哦，他是不是一直在问你认不认识他？记不记得你们俩以前的关系？记不记得你的以前？啊，你怎么知道？他也是这样问我的。哦，你说他是不是和我一样也失忆了？哎呀，失去记忆的是你，他记得是以前的你，他觉得你不认识他了，所以他才这样问你。哎呦，那我以前是什么样呢？和他又是什么关系呢？啊，那我从前是不是不会烧饭的？我煮饭好难吃哦。那你快去问他呀，他会告诉你呀。等我忙完了再去问喽。你不是很想知道你的以前吗？我都不记得了，就算知道也没有意义了。你不是很想知道你是怎么失去记忆的吗？我只不过是好奇嘛。无论我是头被撞伤而失忆的，还是生了一场大病而失忆的，都过去了，没什么。你应该去问问他，你的姐姐、亲人、朋友都是谁呀？师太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哦，慧根，慧根哦！啊，进来坐吧。现在我很明白你的心情。如果你把珠儿的失忆看成是一种获得，放下执着，把你和珠儿的感情看作一起缘起缘散，随缘而安，你的心情也许会好一些。这次失忆，珠儿不仅忘了你，也把她以前不好的经历给抹平了。这对珠儿来说，也许是上苍给她一次重生的机会。我记得师父曾经说过，一件事情有2个层面，忘记东西也许是好事。但是我坚信，这次重生，并不是他愿意的。我一定会尽我所能，
找回他所失去的东西，离开这里，继续找我们的幸福。失去的东西怎么会找得回来呢？我是想说，我会尽力。我这次来，是想表明我的决心。阿弥陀佛，既然施主这么执着，我再次祝福你能够找到你想找到的东西。多谢师太。珠儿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我在做饭呢。走啊！哎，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你记不记得，当日你视死如归，宁愿死在我刀下，也都不肯走，记不记得？你说杀我，我都不肯走啊？是啊。记得你还抱着我，问我很多声喜不喜欢你，对你感觉怎么样？接着我说，你很固执，你很烦，记不记得？以前我性格是怎样，我不记得了。那之后呢？你是不是接受了我啊？我带你去另外一个地方，走。哇，这里好漂亮啊！这里离安堂那么近，我怎么不知道啊？你什么时候发现的？你真的不记得这里了？没关系，你很快会记起来的。你饿不饿？不如我回去煮东西给你吃。你想吃什么？我煮一碗面给你吃啊。对，煮面。你看，你们3个人为什么睡在这沙漠里啊？官爷，我们兄妹3人是骆驼队里面做生意的，前2天遇上沙暴，就和同伙失散了，现在只能徒步走到附近的城镇与同伙会合。听你的口音，好像不是本地人吧？我们是大宛国的人。你们有没有见过一个手腕受伤的年轻人从这里走过？刚才是看到一个受伤的人，不过他往东边走了。官爷，有没有水喝呀？这个水带就当作是江湖救急吧。从这里往南走5里，就能到达最近的集市。快去那里打探你同伴的下落吧。多谢官爷，我们这就赶路。不必啦，这里往南根本没有什么城镇，常在大漠行走的骆驼队怎么会分不清东南西北呢？官爷，我们已经迷路了，哪还分得清东南西北啊？少废话，来呀，把他们几个先给我抓起来！依照刚才那个官人的说法，你就是他们要找的人。你到底做了什么事得罪了官府的人？
早就跟你们说过木狼神君的事情，可你们就是不信。你该不会又是想说木狼神君勾结朝廷了吧？除了他还会有谁？那日我就是被他追杀，才慌不择路逃入大漠的。现在他肯定是要杀人灭口，才会派官兵追入大漠。一派胡言！木狼神君是青木堡的少堡主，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他什么时候又变成朝廷的人了？你不要在那儿没凭没据的随便乱诬陷别人。刚才发生的事情，不就是证明吗？也许是你犯了罪，想把罪推到他的身上呢。我跟他无冤无仇，我为什么要诬陷他？那么他跟你无冤无仇，又为什么要害你呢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从大漠都吵到这里了。不管是不是木狼神君所为，那些官兵没有得逞，就一定会再追来。现在不是追究谁是谁非的时候啊！更何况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如果木狼神君真是幕后黑手的话，一定是有迹可循的。到时候，拿证据说话不就得了？哎，听说了吧？这个杀人魔啊，比平常老百姓要高上2倍，一只手就能把一个人抬起来，再活活把人摔死。哎呦，哎，1天内就能够血洗潼关镇西镖局，杀死100多人啊！听说他是个武艺高强的江湖人士，有惨案发生了。你看，哎，我说，你们知不知道这个方宝玉他到底是什么人呢？不知道。9位女堂主，个个都是被他先奸后杀。你说这还有人性？是啊，真是没人性，没人性，丧心病狂！走吧。杀人魔王。你看这，你看是的，快！怎么会这样啊？我行得正，坐得端，我怕什么？可总是这样也不是办法啊。除非要先找到陷害我的人。他在那儿呢，在那儿呢，哪儿不了了？哪儿跑？方宝玉，你这个十恶不赦的杀人魔！今天我们兄弟俩就要替天行道，把你给收拾了。方宝玉，你以为做出这种事情能逃得掉吗？这些事情并非在下所为，我是被冤枉的。谁有这么大本事冤枉你？当然是官府。这几日我都和2位姑娘在一起，不信你可以问他们。我们在大漠迷了路，才到这个镇上，他怎么可能分身去杀人呢？你们是他的同伴，说话怎么能做准？很有可能你们就是他的帮凶，所以想极力为他开脱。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你们这么说，我们不就百口莫辩了吗？我们兄弟俩是不会含血喷人的。镇西镖局林总镖头临死之前，曾亲口说是你方宝玉干的。九莲堂其中1位堂主身上还插着你方宝玉的剑。好，你说你是冤枉的，你现在就把剑拿出来，证明你的清白。这一定是官府所为。我在逃入大漠之前，受到官府的围攻，丢失了我的剑。他们这是借刀杀人，一派胡言！方宝玉，和我们到官府去。若真的是我做的，我一定会去自首。但这件事情绝对不是我做的。那受死吧！你没事吧？住手！不远。
奔月，我对不起你。要不是……别说这些了。不，我要说。你肯为我这样做，说明你已经原谅我了，你还爱我，对不对？你回答我，是不是这样？奔月，宝玉，很多事情发生了，就不能挽回了。来，吃点东西吧。方宝玉，幸好那些暗器没毒，要不然奔月的性命就危险了。到时候看你怎么跟紫衣侯交代。托尘姐姐，我没事儿了。不过事情真的很蹊跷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宝玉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些日子你都跟我们在一起，根本就不可能去做那些事。你倒是说话呀！官府为什么会贴告示通缉你啊？我早就说过了，你们就是不信嘛。怎么？你要说是木狼神君害你的？正是。方宝玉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我是在和木狼神君打斗的过程中丢失了我的剑，一定是他捡到了我的剑，干了那些丧尽天良的事。栽赃陷害我，然后再让官府的人通缉我。宝玉，你不会看错人了吧？木狼神君怎么会有那么大本事，可以指挥得了官府啊？我早就说过了，他不是木狼神君，他是锦衣卫。锦衣卫？锦衣卫就可以指挥得了官府？我不准你这么说木狼神君。他是什么样的人，我心里最清楚。我告诉你。只有让你看到了木狼神君的真面目，你才会相信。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是不肯信我的话，你是被爱情冲昏了头脑，迷住了双眼，分不清好坏罢了。你就分得清好坏吗？要是你分得清楚好坏，就不会上错别人的床，连心爱的女人都保护不了。你够了！别再说了。奔月，奔月。我会证明给你们看的。方宝玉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们不相信我，问他好了。他是谁呀？说，你是谁？怎么，苦头还没吃够？还不乖乖回话！本官平凉千户营千夫长陈田，少废话，要杀要剐，随你便。谁说要杀你？还挺倔强的。叫你来是让你好好讲讲，怎么认识我的。说。前几天我奉命追捕这个逆贼，最后他跑进了大漠。奉谁的命？为什么要追杀我？奉锦衣卫都统木狼神君之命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最好想清楚再说，是哪位都统？本官并不知道他的真名叫什么，反正人们叫他木狼神君。说，他为什么要杀方宝玉？此逆贼乃是威胁到朝廷的大魔头，而且他的武艺十分高强，就算我动用了强弩营，也对付不了他。不过还没有人在强弩阵中全身而退，要不是他跑进了大漠，今天还说不定怎么样。嘿，算他命大。这么说，城里的告示是木狼神君让贴的。嘿，像方宝玉这种身背几十条人命的大魔头，人人得而诛之。我看两位姑娘年纪轻轻，
可不要让这小子的外表给蒙骗了。说，是不是木狼神君下的命令？是督讨的意思，又怎么样？你给我住口！我不许你再一派胡言。嘿，我身为朝廷命官，骗你干什么？嘿，这种事有什么好骗的？朝廷命官是吧？好，我今天就杀了你，要你这条狗命！住手！你放开！你冷静一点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们全部都串通好了，一起来骗我的。你是从哪里找来这个混蛋的？你到现在还执迷不悟。我执迷不悟？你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到底为什么？方宝玉，我再跟你说一次，木狼神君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最清楚，我不准你胡说。我没有骗你，我有什么理由要骗你？拓尘，你清醒过来吧！我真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这么说木狼神君？我就不许你说！我真是看错你了。早知道，我就应该让你死在大漠里，不应该救你，让你死了算了。宝玉，原来你在这儿啊？还没睡啊？心里很烦，出来待会儿。还在为木狼神君的事烦吗？我真是想不明白，拓尘是那么一个精明能干的人，为什么在这件事情上，他就是不相信我呢？其实一开始的时候，连我都很难相信木狼神君会是锦衣卫，更别说是拓尘了。他那么真心真意爱着木狼，肯定很难接受这个事实的。为了你，我忘掉所有恨与泪，哪怕有家不归。和你走再长的路也无所谓，只要让你为我把长剑收回。你的泪不为红颜又为谁？你的泪又为谁？孤独的人有我在红尘中陪你醉，不放弃，爱你到天涯都无
花开花落不变的事情，无怨无悔，你是我猜不出的你。